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小鱼儿的油管技术学堂。那今天呢，小鱼儿主要给大家讲一下我们的一个视频标题应该怎么写。那么一个视频标题的话，它直接就会影响到你这个视频的一个播放量。那你的视频里面有没有一个关键词，有没有人搜索你的视频都跟我们的这个视频标题呢息息相关。那么我们怎样才能写出一个吸引人的标题呢？那今天呢，小鱼儿来简单的给大家分享一下。这儿呢，我有做好的一期视频，那这里呢，我就需要把这个标题呢给它填写进去。首先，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标题呢，它是100个字符以内，那超过100个字呢，我们就没有办法上传。那我们的这个标题该怎么写？接下来呢？我会用到我常用的一个工具是我的一个 ChatGPT。那么我会打开一个新的窗口，我这里用的是 GPT-4o。如果你是长期做视频，如果说你还没有 GPT 账号的大家一定要去升级你的 GPT， 或者说呢，先在描述栏找一个便宜的一个成品账号购买，因为这个我们会经常用到写标题写各种文案。那这里呢，我会给他一个这样的提示语：那你现在是一名 YouTuber 的一个标题写作专家，视频标题怎么写，搜索量才会高？爆款标题是我这里直接问他，标题是由几部分组成。 OK， 这里呢我就直接发送我们这里可以问 GPT。 首先一个他说综合考虑标题由以下几个部分组成：第一，关键词；第二个，吸引力；还有一个独特性需要简洁明了不需要太过于啰嗦，需要一个行动力。那么这里你可以看到，它就是一个关键词加吸引力元素加独特性。这儿又给我们举3个例子比如说这个解决儿童成长烦恼5种轻松方法，让孩子更自信。那这里我们知道了视频的一个结构，那么我们视频的结构知道了，但是我们从哪里去找这些关键词呢？同样呢，他给到了我们几个意见首先一个是 YouTuber 的一个搜索建议，还有就是一个 YouTuber 的一个分析Google 的一个就是通过一个搜索量来查找还有一些这里的一个图芭比的一个插件。之前呢，小鱼儿也有出过一期这里如何用这个图芭比的一个关键词分析工具来找出我们的一些关键词包括有教我们怎么样去搜索这些关键词。感兴趣的小伙伴呢，可以去看一下这儿我就不着重讲有了这个工具的话，肯定是可以让我们事半功倍的会加快我们的一个速度。那我们还可以去看一些竞争对手的一些关键词这里呢还是使用一些关键词规划的一些工具还有通过我们的一个标签。这里呢我最常用的就是首先会通过一个图芭比来帮我分析，我会在这个油管上面呢去搜索一些关键词比如说我这里做的是一个 logo 的一个设计首先我们就要去找跟你视频相关的一个关键词我就会来到这个油管，在这里搜索大家可以看到油管的首页这里可以搜索一下 logo。 那么当你输入 logo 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到这下面就跳出来非常多的一些关键词，那这就是所谓的一些关键词。比如说第一个 logo 设计 OK， 这儿我们就可以把这个logo 设计教程这里我觉得这个更贴切。那这里呢，我就可以把这个关键词呢给它粘贴下来。那这里你可以打开你的一个文档，把这个关键词给它记下来。那么这里你可以看到，这个是我的一个图芭比的一个 YouTuber 的一个优化工具它也是一样，可以在里面可以直接给你查找一些关键词直接就可以引用。那除了一个 logo 的设计，那我们还可以看到 logo 设计软件
这里我的这个视频就是推荐了2个设计 logo 的一个软件啊，所以它也算是我这个里面的一个关键词啊。这儿呢，我还是要把它记录下来。那我们继续寻找啊，还有一个新手。我输入一下啊，零基础，你可以看到我输入一个零基础设计 logo 啊，它就没有一个关键词跳出来。那这个关键词呢，我就是不能用的啊，直接删除。那么这儿呢，我可以直接点击一个 logo， 搜索一下。那我们鼠标往下拉啊，你可以来看一下人家是写了一些什么关键词。这里给大家点开一个沉浸式翻译啊。如果说还有没有装这个翻译的，上一期小鱼儿讲过怎么样装这个沉浸式翻译啊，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你可以看到翻译了过后呢，这里就全部都是一个中文。如何做 logo 啊？这又是一个关键词。那么这个关键词我也把它记下来。很多当你输入的时候，它没有跳出来，证明你搜索这个完全就没有人来搜索。那么你这个词呢，它肯定是放进去是不行的。那我这个里面呢有讲了一个 Canva 啊，这儿有一个 Canva， 我也到这里来搜索一下。这里有一个 Canva 的一个 logo 设计 ，OK， 我把它也加到这个里面来。那么这里就已经差不多了哈，我这儿直接把这个复制一下。这个时候呢，我就会用到我们的一个 GPT 啊，这里来的 GPT， 回到我刚才的另外一个窗口，我把它粘贴到这里。那我这里会用的一个提示语啊，你现在是一名 YouTuber 的标题写作专家，请根据我以下的一个内容呢，帮我写10个吸引人的且利于 SEO 的一个标题，把它粘贴到这个前面。这里一个 Shift 加一个 Enter 转个行 ，OK， 这里直接发送给他。他会根据我们给的这个关键词来帮我们设计一个标题，把这个字数写上100字以内，点击发送。它的这个标题呢，可以看到稍微有点短啊，字数太少了，我们可以让它再帮我们写的详细一点。那我说字数太少了，写的再详细一点添加更多相关的一些关键词，把它连贯起来。OK， 点击发送。那么这些标题的话，可能你需要花1-2个小时来想但是这里我们有了 AI 的一个辅助的话，分分钟就帮我们创建出来了。我觉得这第一个就非常的好。我这里呢，就让它在下面这个标题里面加上各种徽章封面设计。以及独立站电商。那么因为我这儿是做的是跟电商有关系的，所以我会在里面添加一点相关的一些关键词进来，点击一个发送。OK， 一个完整的一个标题呢就出来了。这里你还可以让它再写2个更完善的一个标题。我这里需要再加一项借助AI 工具轻松设计因为我这里面用到的就是一个 AI 工具，我发送这个全面的 logo 设计教程如何借助 Canva 和 AI 工具轻松设计专业 logo 徽章和封面我觉得这个第一个就非常的好。这里我们一个非常有吸引力，并且里面带了很多关键词的一个标签一个视频标题呢就写好了，我们这个 Ctrl 键加 C， 我们就可以直接把我们的标题放到这个里面来。那这里可以看到它现在是66个字我们要求是100个字。那你还可以在这个后面来添加比如说我这里写一个在线赚钱项目 AI 好用的一个 logo 设计工具推荐。 OK， 那我们这个标题呢就已经完成了。那这里呢不一定非得把这个100个字凑满我们只要抓住了重点呢就 OK， 没必要把这个里面重复去这样呢反倒就会形成一个堆砌这样的话会更不利于我们的一个搜索油管的后台呢，它也能查询到你的一个关键词堆砌。OK， 今天呢这期视频呢主要是教大家怎么样来写一个关键词如果说怎么样来写一个通过一个关键词呢来写我们的一个标题。这里呢如果说你想要新手朋友也想要
更简单的更快速的找到一个关键词的话，你可以通过这个工具通过我们的一个 YouTuber 的一个优化工具来提高我们的一个工作效率。那你也可以像小鱼儿这样，通过我的这个方法来找寻一个关键词写标题。那如果说你也是刚刚进入油管的一个纯小白的一个朋友有更多的问题呢想要了解，或者说呢有更多的疑问，那么你也可以点击描述栏的一个小鱼儿的知识星球可以加入小鱼儿的知识星球，向小鱼儿提问。同时呢，可以订阅我的频道，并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期视频继续给大家分享。